John, we have to fall back. We cannot stay in the enemy area. Repeat, fall back. Yes, sir.銃は使うんじゃないぞ。龙方向！
中国人，你想出去，先过我这关。我进山洞5分钟之后，无论生死，必须撤离。明白。那你就永远留在这片土地上。没听见我的撤退吗？我不想救他吗？在他进去5分钟之后，无论生死，必须撤退！我不管！下生起来！你以为我想撤？那就一起啊！